向太后和宰相重臣一起册立新皇帝，向太后和副宰相支持端王赵佶，先帝宋哲宗最信任的宰相张敦却认为端王不适合做皇帝。为何两位志同道合的正副宰相在册立新皇帝的立场上如此不同？副宰相曾布有什么不可告人的动机？文化学者李亚平今日为您解答。说宋朝正在播出。这是地理版图最小的中国，也是文化发展最大的中国，这是军事力量最弱的中国，也是经济实力最强的中国。这是1000年前的中国，了解它，知道我们的现在。说宋朝，可以看，可以听的历史。前面我们说到了，在宋哲宗皇帝去世之后，由向太后主持的这样的一个选拔新的皇帝的这样的一个过程，也讲了张敦和曾布之间的不同。从史书记载上面能够查到一个资料，就是讲曾布为什么反对张敦。其实在很大程度上不是因为他们在政治理念和这个治国理念上的有什么不同，而是因为曾布一直想让张敦推荐他做宰相，就是张敦是做的第一宰相，那么曾布就也想进入到宰相这个行列当中，但是张敦一直不理他，张敦就一直不做这个推荐，所以曾布在心里边就很恨这个张敦。虽然两个人在都同是变法派，在治国理念上两个人几乎是一样的，但是就是因为这个没有办法说出口的这样的一个动机，就导致了这个曾布对张敦的这个工作，特别是在最关键的挑选新的国家领导人的这个事情上面，等于是给了张敦一棒子，然后就把这个赵佶给扶上了这个岗位，扶上了这个新的皇帝的宝座。那么后来呢，当时的人们和后来的史学家们一直认为这个赵佶这个人，他是怎么投机钻营，耍尽了各种手段才拿到的这个皇位，就是围绕着赵佶做皇帝，反正就后来有很多神异的这个传说，有的非常神奇。那么这些传说是真的假的，我们没有证据，但是整个中国历史上边凡是有这种神异传说的人，有很多都是他已经做了皇帝或者已经拿到了这个皇位之后，他的宣传班子上为他们编造出来的一些神话。比如说围绕的这个赵佶，当时后来就有一个传说，赵佶在做亲王的时候，突然有一天就有那个鹤飞到了他的那个亲王府，在他那个亲王府的院子里边翩翩起舞。在那个时代，那个仙鹤飞到你们家的庭院里边，这是一个极大的祥瑞，就是说你们家要有特别特别大的好事要降临了，那就是要当皇帝了，就是才会有鹤飞到你们家来向你祝贺。这个消息传出去了之后，当时很多人都听说了这件事呢，就到他们家来看。但是赵佶他们家的那个管家非常有政治头脑，他们家那个管家就把这个鹤就不知道是给轰走了呢，还是给藏起来了。他对所有想说是要来看鹤的这个人，他都会说那那不是什么鹤，那是一只老獾，就是另外的一种大鸟，不是鹤。那么就拒绝人们来看。那么到底是不是有这个鹤，人们就变得不知道了。那么这是一件事情。还有一件事情呢，就是也是突然传出来说，赵佶他的那个亲王府里边，在那个屋檐底下，大堂的屋檐底下长出来了一片灵芝，这又是一个极大的一个吉祥，又是特别吉利的一个象征。那么还是这位管家出面，就是这个管家就命令把这些灵芝都给铲掉。铲掉完了之后，他就告诉大家说，哎呀，哪是什么灵芝，就是长的那个
用我们今天的话讲，就是长的那个狗尿苔，就是一种真菌类的东西，一种大蘑菇。因为当时皇帝还活着，皇帝还活着，假如你们家要是有这种事情的话，这是非常可怕的一件事情。所以那个管家应该说是很有政治头脑，他在这件事情上他处理的是挺不错的。那么至于是不是真的有这个鹤和真的有这个灵芝出现，那后来赵佶真的做了皇帝了之后，大家也就信其有了，那就可能觉得这是真的呗。而这个说法是在赵佶做皇帝之前还是在赵佶做皇帝之后，没有人能考证得出来这个传说究竟是在什么时候出现的。自古以来，几乎所有的皇帝都有自己的神奇传说，这些传说都是为了证明皇帝异于常人，是为顺应天命而生。宋徽宗也不例外。属于宋徽宗的传说都有哪些？这些传说从何而来？说宋朝正在播出。这是地理版图最小的中国，也是文化发展最大的中国。这是军事力量最弱的中国，也是经济实力最强的中国。这是1000年前的中国，了解它，知道我们的现在。说宋朝，可以看，可以听的历史。那么还有两件事情也都是和赵佶有关系。据说赵佶做亲王的时候，曾经派他的一个心腹，就是说你拿着我的生辰八字，你到那个大相国寺去找人给我算算命。那么这个人就去了大相国寺，然后就在大相国寺里转来转去，找到了一个当时号称是比较灵验的一个铁嘴事儿的半仙事儿的人物，就让他看。那么这个人拿了这个八字之后，看了一眼，就把这个八字拿过扔给他了，说我今天生意不好，你别来惹我，这个八字不可能是你的。那么他那个仆人就很惊异，就问他说，为什么你这么说？他说这个八字是天子，是皇帝的八字，那么那怎么可能会是你呢？然后就这样。那么这个八字是谁？就是赵佶的八字。反正就诸如此类神神鬼鬼的说法，当时就还有这么几件。核心的意思就是说这个赵佶是要做皇帝的，实际上就是假如按照当时的这个情况看的话，可能赵佶应该是没有这么大的胆子的。原因是什么？原因是宋哲宗当时只有二十来岁，假如他不在25岁死掉呢？假如他一直活到50岁呢？那么谁敢编造出来这种神异、这种祥瑞的东西？编造出来之后，一定是意味着不是一家人头落地，至少是这个主要的人物是逃不脱这种人头落地的命运的。所以这些东西当时是真是假，我觉得大家是可以把它打一个问号的。原因仅仅在于这位皇帝特别年轻，又突然得重病去世了。假如不是这样的话，一般来说在他身边的人是没有人敢去做这些事情的。所以关于就是这个宋徽宗赵佶怎么继承皇位等等等等的说法，我认为都是扯淡。因为当时这个赵佶只有18、19岁，只有18岁左右，他的周岁可能还不到18岁。那么在这种时候，他一个锦衣玉食的一个亲王，他敢冒天下之大不韪做这些事情，我认为完全都是胡扯。理由只有一条，就是他的哥哥当时身强力壮，而且还只有20岁出头，作为皇帝的弟弟，他是绝没有这种胆量去为自己谋划的怎么未来夺皇位，我认为是没有这种可能。那么他做了皇帝之后，宋朝真正进入到了一个翻天覆地的一个崭新的一个新时代里边。那么这个过程是什么样子的？这位皇帝做了皇帝之后，他的表现是什么样子的？这位皇帝本身是一个什么样的人？我们下次再说。